想不到，真想不到，居然比日本鬼子还霸道。这要是在西方民主国家，根本就无法想象。家俊，你先别着急。丽文是个很聪明的姑娘，只要那股新鲜劲儿一过，她马上就会清醒。她完全能够辨别清楚，一个爱国留洋生和一个汉奸小痞子相比，谁更优秀。可乔伯伯，那现在该怎么办？暂且明里先答应他，然后再想办法。掌柜的，掌柜的，嗯，来客人了。谁呀？亲家母，大妹子，你怎么来了？亲家母，我是专程来看你的。哎，施主快接过去。哎呀，我真没想到你能来。来，咱们楼上说话去。好。大姐。哎，出去啊。啊，大姐有个事儿得跟你说。你说。唐燕昨天晚上发了第一份电报，我们情报处的同志一字不落的都抄了下来，但是没能破译。那怎么回事？这套新密码等级很高，我觉得应该是军统和东北地区的核心密码，所以短时间内很难破译。我们哈尔滨现在还没有建立有效的情报渠道，所以当前对这个电台的监听是极为重要的一个情报来源。如果不突破它，我们就会成为聋子瞎子，陷入很大的被动。我明白，可是程文举那王八蛋每天都把密码本带在身上，连睡觉都不放下。再难我们也要突破它呀。小薇，我希望你能尽快想出办法来。我努力。您来了。嗯，请坐。上峰的命令下来了。有具体的目标吗？有，第一个就是李兆麟。李兆麟这么大的人物？嗯，这是你们滨江站第一个真正的目标。共产党虽然已经被我们挤出去了，但是这个李兆麟还是以中苏友好协会会长的身份留下来了，在政治上不断地给我们制造麻烦，这种人不能留，一定要杀一儆百。你是一个干湿活的高手，我已经在上峰面前拍了胸口，保证不露一丝马脚，也保证不让共党在北满地区的大人物李兆麟再多活上一个月，只有一个月。好。今天下午，他会去这儿，水道街九号。感觉我看清楚了，这个人叫李兆麟，是共产党在哈尔滨最大的头目。明天你们行动的目标就是他。我们的行动方案是：第一小组，埋伏在这儿。说说你第二套方案吧。这个第二套方案就更简单了。老毛的司令部不是有个维持治安的中国班吗？嗯。哎，小姚。老姚，你
怎么了？李兆林同志被暗杀了。卑劣手段打破了很多人对蒋介石的最后幻想，我们一定要记住，在反动派眼里永远是没有民主没有和平的。蒋介石一直在压苏联人，把东北所有大城市的控制权移交给他们，而国民党的军队现在一直在北上，东北大战一触即发，在这个时候采取暗杀行动明显是有计划的配合。敌人是怎么掌握李兆麟同志的行踪和日程安排的？一定是有内奸，一定。查！去给我查清楚，那几个给共产党当过的记者到底是哪家报馆的？等我们控制了局面，马上给他封了。局长，您先消消气啊。啊，对了，刚才张市长来电话说有几百名学生正在市政府闹事，让您赶紧过去了。我不去，你带几个人过去，就说我办案去了。去。好。谁啊？你怎么在这个时候给我打电话啊？请功。你还想请功？你给我老老实实躲在家里待着。怎么，说话不算数，钱不给了？闭嘴！怎么会不给呢？只是这两天风声太紧，苏军司令部中国班的探子已经大量出动了。怎么，老毛子也插手了？李兆麟是中苏友好协会的会长，老毛子当然要过问。这样，你带着你的兄弟先出去躲几天，等风声过了，我保证论功行赏。好，去吧。回来了吗？那姓程的一直不露头，不过密码本就在他裤腰上，干脆我一刀把他宰了，把密码本夺过来交给你们不就完了？这气死我呀！那样的话，这套密码就会作废了，对方会换新的密码。对了，上次我们俩商量的那两套方案，你给你们头禀报了吗？上级说了，你小子很聪明，批准实行第二套方案。太好了！哎，对了，老姚给你准备了一台微型照相机，一会儿我拿给你，别让他们察觉了啊！行，那我先走了。小心点啊！
报告局长，东北行辕情报处的赵处长派人通报，空军根据我们站提供的情报，在佳木斯方向又成功的炸毁共军的一辆军列和一个枪械制造厂。哇，那全是海东青的功劳啊。空军素以用奸出名，但是碰到您这位情报高手，那只能是自叹不如，甘拜下风了。副区长说得好啊，此刻武区长培养的海东青也许正在共军指挥部向林彪汇报前线情况呢。把海东青安排在共军的肚子里，这是我在东北砍下的第一斧。把李兆麟在哈尔滨干掉，这是我在东北砍下的第二斧。至于这第三斧，那就得看东北区的各位神仙怎么施展法力了啊，是不是啊，沈副区长？哎，有区长的英明领导，加上将士们的众志成城，定能够无往而不胜。区长，我想跟您说点事儿。干爹，昨天海东青的密报里不是还说滨江站一直被共产党盯着，请求您撤回滨江站吗？不能撤。那现在共军的眼睛都被陈文菊所吸引住了，你想这样对谁会最有利？海东青。嗯，曙光，吃了没有啊？吃什么好吃的呢？你咋吃的？哎呀，我不吃。照相机你给了唐爷没有啊？啊，给了吧。哎，这个程文举这几天一直不公开露面，我听唐爷说，因为店里无法进货，只留他和一个姓赵的伙计守在店里，卖一些破布头啊、裤底子什么的。唐爷最近怎么样？挺好的，老老实实的守在店里。我就怕这小子冲动啊！哎，你说这个程文举一直不露面，这也不是个事儿啊。唐爷还说什么？交流中啊，他还提到有一笔不小的货款放在那个姓赵的伙计手里。哼，这好事儿啊！程文举爱财如命。他不会舍不得那笔钱了。但愿啊，他早点出现，我们好拿到密码，免得整天提心吊胆。你呀，没事别老提心吊胆的。哎，大姐已经想到办法了呀。什么办法？散布个假情报。假情报？哎，卖梨了，卖梨了！上好的莱阳梨。小姐，买布啊？我不是来买布的。啊？有人让我来看看你。谁呀？你看着我干嘛？是你们程掌柜叫我来的。这天可真冷，你瞧我手凉的。程掌柜让你来找我，他为什么不自己来啊？这屋没外人？没有啊。你叫唐烨？啊。姓赵的出去了？知道你还问。你们掌柜说了，让我把这些日子卖货的钱带回去。我认识你吗？就让你把钱带走啊？你看我像骗子吗？谁说的准啊？哎，你们掌柜说了，看了这个你就明白了。怎么样，
这下信了吧？不信。你，我从来不发别人转来的电报。这么说，你是不肯发了？哎呀，掌柜的不露面，我不能发。这上面是你们程掌柜的亲笔签名。哪来的妖精？你是敢在我们柜上又喊又闹的？是我掌柜的字不错，但谁知道你从哪儿偷来的？说不准啊，你是用刀逼着他写的。反正啊，掌柜的不出现，钱你别想拿走，电报你也别想发。你不过呢，我可以陪你聊会儿天。聊聊你个鬼！哎，小姐。哎，走了，再聊会儿呗。程文举回来了，好事儿啊！他回绸缎庄了。这老狐狸谨慎得很，司机躲在后边让姘头联系的唐爷。哎，我说老姚，那咱们可以通过这个女人摸清程文举的行踪。哎，我想这样就可以更好的配合唐爷。赶紧去吧。小唐，掌柜的，来了份驿电。电报发了吗？发了。上一次保险，再发一次。哎。快点开门！谁啊？你好，我是程掌柜的朋友，我白天来过的。你找他有什么事儿啊？我找程掌柜有急事，麻烦你开一下门，好吧？那可是这程掌柜都休息了，求你了，帮帮忙，好吧？行行行，那你等着，我给你问一下啊。那你快点啊！啊！谁呀？掌柜的。什么事儿？您开一下门。什么事儿？您快下去看看吧，有个女的要见您。哪个女的？我也不知道。她说她白天来过，找过唐爷。她不是已经走了吗？没有啊，现在人就在门口呢。她说她有急事，不见着您她不走啊。走走走走。绥靖司令部中国班长，中国班知道吗？知道知道。哦哦哦哦，听说过听说过，哥哥都是这个。哎，这个叫什么名字？我姓王，王大发。胡说，你叫陈文举。啊，是，在下陈文举。长官英明，您抽烟，抽着烟啊！我问你，
有个李昭林死了，这件事您知道吗？李姓李，不知道。哎，我哈尔滨的朋友当中有姓李的吗？没有，没有，没有，不认识这个人。我们中国版一直在捉拿杀害他的凶手，我已经得到报告，他的死与你有关。哎，不不不不，长官，和我没关系啊！没没不不不不是的，我是从南方跑到这里来做生意的，不杀人的。哎哎哎哎！别别不不不，别不是我。这里还有一个，坐坐。是谁？干啥的？我就是一个打杂的，什么都干。李昭林认识吗？不认识。这不认识？真不认识。这是干嘛的？酒。听说你们来了，我特地把最好的酒拿出来招待你们。你们尝尝。啊。不帅气。没事，你们就坐下喝酒吧。辛苦了啊！辛苦了，辛苦辛苦。来来来，请坐，请坐，请坐。来来，坐坐坐坐。很帅，很帅。尝尝，尝尝啊！帅。小唐，干得不错，我的搞得真灵啊！掌柜的，哎，我觉得你赶紧逃吧，别在这儿了。好，那我先走了。哎，你在这儿，我盯着点啊，掌柜。哎，有什么事啊？到三里屯去找我。啊，掌柜的。哎呦，哦，裤子。拜托了啊！哎，达达，裤子大死的。No no no， 不帅气，不帅气。那喝点水，喝点水。大姐，溢出来了，全都溢出来了。是吗？来看看。啊，这是陈文举暗杀李将军前的一封电报，其中提出了三个方案。第一，在上下班路上行刺；第二，冲进办公室乱枪打死；第三，诱他到水道街九号，在饮水中下毒。来，参谋长，韦处长，一代抗联名将，没有战死沙场，却被一杯毒药夺走了生命。最可气的是，国民党还造谣，说他死于争风吃醋。现在真相大白了，唐烨功不可没。是啊。那他为什么说有事儿到这儿来找他？有什么事儿直接跟我说就行。有封电报要交给他。我会交给他。走吧。
总算离开这鬼地方了。我是于局长的朋友，已经跟他约好了。来，您请。谢谢。局座，谁让你来的？这东西还给你。你这是？我得马上离开这里，去接受新的任务。哦，你这是要开溜啊？别说的这么难听嘛。也好，免得落入中国班手里，一颗萝卜带出一窝泥。后会有期。走好。我是来给你送行的。唐烨，我跟你明说了吧，我是国军的人。将来有一天，我会跟着国军一起进入哈尔滨。在走之前，先把账结了吧。什么账？工资？我不都跟你说了吗？在店里待着，哪儿也别去，会有人和你联系的。只要你听他的话，工资按月照发，绝不会拖欠。我说的是那尊红玉关公。都知道了，不然的话，我怎么会去给你当报务员？又怎么会编出那封让你离开的电报？电报是你编的，密码你知道了。唐烨，那尊红玉关公没在我这里，那在哪儿？在于凤国那里。谁杀的我奶奶？是于凤国的人干的。胡说！不过我可以告诉你，他最多只能比你多活两天。唐烨，你听我说，平时我待你不薄，今天你放我一马，以后我会加倍的偿还你，怎么样？我奶奶一条命，李副省长一条命，你今天都要还。你是共产党？不管什么党，都得要你的命。
唐毅。怎么又是你？掌柜的让我给你捎个信儿，他让你通知他的人下午3点到卧虎沟集结，他在那儿等他们。啥任务？不知道，他没说。不过他说了，上次的赏钱和这次行动经费，下午他一并发了。真的？到底是怎么回事啊？记住了，明天下午3点，卧虎沟。哎，哎，卧虎沟。干爹，海东青几点？江战即将消失了。消失？消失。江战的特务那是一个不落，这场歼灭战漂亮，好漂亮啊！你知道吗？哎呀，我这个外甥唐烨在这次战役中，那真是功不可没呀！啊，这个当然了，有一点点小小的瑕疵，这个就是独断专行。这孩子。虽然做事莽撞，但是啊，头脑清晰，计划周密，我很喜欢他。哎，大姐，你要是觉得他可靠，我们就把他拉入队伍里来吧。嗯，但是他还要通过组织对他的考验，因为不久啊，我们就要从暗处走向明处了。这什么意思啊？上级已经决定把国民党的军队阻挡在松花江以南，我们的部队马上就要攻占哈尔滨了。真的？真的？那当然。那太好了，大姐，你得亲自给我们做俩菜去啊！我们得庆祝庆祝。对对对，走走走走，来，我给你们炒两个你们最爱吃的菜。大姐，我给你打下手啊。我爸要离开哈尔滨，去关内考察粮食加工市场。他没事吧？现在去关内，那？厂子怎么办呢？交给我呗。这么大一个厂子，你一个大闺女家，你管得过来吗？怎么，小瞧我啊？我不是小瞧你，我是怕你累着了。我不会累着的，有人帮我。谁呀？刘家俊。怎么了？吃醋了？吃什么醋啊？就凭那书呆子，只要他敢对你动半点坏主意，我立刻打得他满地找牙，你信不信？就知道说狠话办傻事儿，就不知道去厂子里帮助我一下，跟着学习学习经营管理。不行，至少现在还不行。为什么？因为宏宇关公还没找回来呢。那雕像已经在警察局长手里，
你想虎口夺食啊？要是杨口里的食，还不值得我去夺呢。唐烨，不管怎么说，于凤国也是国民政府的警察局长，你怎么跟他斗？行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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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别担心了，我有办法的。你这一举端掉了城文局的滨江站，以老舅的待信来说，连龙部长都夸你是功不可没呀。来，哥哥今天专门敬你一杯。喝酒就喝酒呗，那么多废话干嘛？敬你。唐烨，你现在看清了吧？无论是于凤国还是城文局，那都是一帮祸国殃民的害人精，不打倒他们，这老百姓就没有好日子过。我知道，你们要干的就是推翻政府，让你们共产党做天下，对吧？是人民做江山，管谁做天下？来，要想人民做江山啊，那就得先打江山。靠谁呀？靠你，靠我，靠千千万万劳苦人民团结在一起。你这绕来绕去想说什么呀？你是不是想拉我入伙啊？共产党啊，是为千千万万的劳苦人民谋利益的政党，是人民的领头羊。切，我可不想受什么领头羊管。小时候我从我爸那听来一句话，叫君子不党。哎，我觉得这句话特别有意思。姚哥，咱俩是兄弟，有啥事儿你吱一声没问题。可是这个党那个党的，我从来不感兴趣。你呀，哎，你是不是还是为上次没有承认你是起义人员的事情耿耿于怀啊？我就是耿耿于怀，我还告诉你，我这人一辈子都记仇。啊，当然不是你和老舅啊，是那姓马的家伙，我跟他八字不合，一见面准掐。你们俩的事儿啊，也不能全怪老马。那怪谁啊？怪我。好，喝酒啊。去。先生，您找我呀？是唐烨吧？我是。坐吧。我昨天接到你们程掌柜从外地打来的电话，是他让我来找你的。程掌柜？他现在在哪儿？什么时候回来？他暂时不会回哈尔滨，让你以后听从我的指挥。你是谁啊？哈尔滨市政府警察局局长于凤国。干爹，帮我收拾一下行李，我要到一趟哈尔滨。去哈尔滨？滨江站虽然没了，城文局也失踪了。万幸的是，他在溜走以前已经把密码本交给于凤国了。干爹，我担心您的安全。海东青来密电不是说吗？共军要借李兆麟追悼会之际，潜入哈尔滨保护会场，这不明摆着要强占哈尔滨吗？您这时候去，实在是太危险了。国军已经打下四平，长春指日可待了。就算是共军暂时性的先打进了哈尔滨，也会被士气正旺的国军再打出去的。可这时共军可能在东北保住的最后一座大城市，他们会拼死固守的。所以我就必须要在共军进到哈尔滨之前，先潜入哈尔滨，去摸摸看我们到底还剩下什么家底儿，做好部署。